逊病逝。美国传媒周三报道，已故流行乐天王米高基逊迈克尔杰克逊的父亲祖基逊乔杰克逊逝世，终年89岁。皮普尔引述消息人士指，祖基逊患末期胰脏癌，上周入院。他的儿子杰曼杰曼上周表示，其父十分虚弱，家人都在病榻旁陪伴他。几天后，网上由以祖基逊名义发出的推文，暗示他时日无多。我看过的日落，比我余下日子看到的多。孙女，米高基逊的女儿帕里斯澄清推文不是爷爷发的。祖基逊住在拉斯维加斯，晚年与家人无甚来往，近年受多个健康问题缠身，曾两度中风，多次入院。皮普尔网站、路透社、苹果日报、FB 每日分享精选新闻及网络新鲜事。